好，各位来听哦，这个相人之术啊，很多人都以为就是看那个眼睛啊、鼻子啊、嘴巴啊，看那个外形，这个是基本功啦，不能说不对，但是这个只对了一半。真正的高手啊，相人是不用眼睛看的，用耳朵听的，这个才是重点。所以古人讲望、闻、问、切，那个闻字不是叫你去闻他身上有霉有狐臭，不是这个意思啊，那个是狗在做的事情，对不对？这个闻真正的功夫在于听，听什么？听他的声音，还有听他的呼吸，这个里面藏的讯息比你看他那个脸看半天还要多，还要准。好，为什么我这么说？诸味，你想想看，声音是从哪里来的？很多人以为是喉咙，是声带在发音，这个是西医的讲法，只看到那个零件嘛。中医不这样看，中医看的是整体的气机，你的声音是从你丹田那股气，这个气就是你肾脏收藏的那个先天之精化成的元气，这股气往上冲，通过你的五脏六腑，带动了脏腑的共鸣，最后从你的嘴巴发出来，这个叫做心之声。所以声音亮不亮，不是你喉咙好不好，是你心脏、肾脏、五脏六腑的气够不够强盛。所以一听声音，这个人五脏六腑的虚实当下就现形了，跑都跑不掉。再来是呼吸，呼吸更重要了，这是气之根啊。你一口气吸进来，一口气吐出去，这个就是你跟天地交换能量的节律。你这个节律是快是慢是深是浅，就决定了你这个生命的能量能够维持多久。所以一个人的命是长是短，从呼吸上一听就知道，这两个东西，声音跟呼吸，一个代表你脏腑的功能，一个代表你生命的根本。你说重不重要？你把这两个抓到了，这个人什么个性，未来会怎么样，身体哪里有问题，八九不离十了。我们先来讲这个声音怎么听。书上写说，声如洪钟。什么叫洪钟？不是叫你讲话要跟吵架一样大声，那个不是哦。那个大声如果是从喉咙喊出来的，尖锐刺耳，那个是肝火太旺，脾气暴躁，那不是好事。真正的洪钟之声是声音出来的时候，你会感觉到那个声音是立体的，是圆的，是饱满的，而且是从腹部丹田这个位置发出来的，沉稳而有穿透力。你跟他讲话，你感觉那个声音好像把你包围起来一样，很舒服，很有能量。这种人你不用看他的八字，你光听声音就知道这个人肾气一定是足的，他的水很够，中气也一定很旺，也就是脾胃功能很好，后天之本也很强，先天后天都强。这个人就是精力充沛，性格一定是开朗大气的，有自信。这种人你把事情交给他，他就能扛得起来。所以常常是做老板、做大官、做将军的料。他站在那里不用讲话，那个气场就在那里，一开口那个声音出来，大家就幸福了。这就是领导之才，对不对？那反过来呢，如果一个人的声音你听起来是嘶哑的、卡卡的，讲几句话好像就没气了，气若游丝，上气不接下气，这种声音你一听就知道这个是肺肾两虚。肺主气，失呼吸，肺气不够，声音就发不出来。肾主纳气，肾气不够，你吸进来的气就没办法往下沉到丹田，气都浮在上面，所以这种人元气大伤，根本就没有能量。你看他的个性一定是比较懦弱、胆小、畏畏缩缩的，你叫他做一个决定，他想半天。你把一个重要的任务交给他，他心里就慌了，他扛不住那个压力，因为他身体里面的气就扛不住。所以这种声音的人难当大任啊，就算给他一个好位置，他也做不久，很快就把身体搞垮了，或者把事情搞砸了。还有一种声音是尖锐的，速度很快，讲话像连珠炮一样，噼里啪啦的，那个声音听起来像金属在摩擦，石头在敲打一样，很刺耳。这种人就是肝火太旺，肝属木，里面好像有一把火在烧，那个气是往上冲往外爆的，所以他的性情一定是非常刚烈急躁，
没有耐心，很容易为了一点小事就跟他吵起来，得理不饶人。这种人很冲，有开创性，但是守不住，因为他太容易跟人家起冲突了，人际关系一定搞不好，在公司里面动不动就跟同事、跟老板拍桌子，你说他怎么升官？在家里跟老婆、跟小孩也是大小声，家庭气氛一定很紧张。这个就是声音透露出来的性格。那还有一种声音听起来慢慢的、黏黏的、浊浊的，好像嘴巴里含那个卤蛋一样，讲话不甜不脆。这个是什么？这个是脾湿太重了。脾主运化，你身体里的水湿要靠脾把它代谢掉。如果脾的功能不好，水湿就停在身体里面，变成痰湿。这个湿气一从啊，整个人的气机都是凝滞的，不通畅的，所以讲话就拖泥带水。你看他的个性一定是比较怠惰、懒散，反应比较慢，叫他做什么事他都好好好，然后就没有然后了。这种人你说他有多大的雄心壮志？很难。他光是把自己从沙发上弄起来，可能都要花很大的力气。这个就是湿气困住了他的阳气。你看光是声音就有这么多学问，还有男女之声也很有意思。在易经的道理里面，男为乾为阳，女为坤为阴。阳的特性是刚健，阴的特性是柔顺，这个是常态。如果一个女的声音像男人一样粗犷低沉，这个就是阴中有阳，体内阳气过盛。这种女人性格一定是非常刚强、好胜、有主见，不喜欢输，在家里也想当家做主。那你想想看，如果她先生也是个阳刚之人，那这家里不就天天上演火星撞地球？所以古书上说这个种女的婚姻不顺是有道理的，因为她的性格本身就容易产生冲突，不是说她不好，而是她的能量属性跟她扮演的角色产生了矛盾。反过来，如果一个男的讲话轻声细语，娇滴滴的，像个女孩子一样，这个叫阳中有阴。这种男人心性一定是比较柔弱，没有担当，但是他心思很细腻，很会观察人。所以书上说这种人多有奸猾，就是他可能会动一些歪脑筋，比较会算计。这都是从声音的阴阳属性就可以推断出来的，非常准。讲完了声音，各位再来看这个呼吸。听呼吸比听声音还要更细微，你要静下心来才能察觉一个人的命是深是浅，就看他这口气了。真正健康的呼吸有3个标准：深、长、细、缓、均匀。你吸一口气，要感觉那个气一直进到你的小腹、丹田，甚至像古人说的，高手能够总吸，就是一吸气感觉气到了脚后跟，这个我们叫胎息。你看那个婴儿在妈妈肚子里，他不用嘴巴鼻子呼吸，他是用脐带跟妈妈连着，那个能量是直接通到全身的，那个就是最根本的呼吸。所以能做到胎息的人，代表他全身的气脉是通畅的，这个是长寿的象征，绝对的。他的呼吸一定是细细的，长得很缓慢，很均匀，甚至你站在他旁边都听不到他的呼吸声，绵绵不绝，若有若无。这种人内心一定是平静的，身体一定是健康的。那你看现在大部分的人呼吸都怎么样？很短很浅，那个气只到胸口，甚至只到喉咙就出去了。特别是那些工作压力大，天天在办公室里坐着的，你叫他深呼吸，他根本吸不下去，气都浮在上面。这个代表什么？代表他气血不畅，中焦是堵住的，而且只用胸腔呼吸，心脏跟肺脏的负担就会很重，因为横膈膜没有运动，底下的脏腑都在那理不动，像一滩死水。这种人心肺功能一定不好，而且一定是思虑过重，脑子停不下来，晚上睡觉都在想事情，所以他永远处在一个很紧张焦虑的状态。你说他能健康吗？能长寿吗？当然不可能。如果呼吸的时候你还能听到声音，那就更不好了。比如说听到有喘的声音，有笑的声音，休叫的，这个不用讲了，一定是肺肾有大问题。肺气没办法肃降，肾气没办法纳气，
这个气在里面打架，逆流而上，所以才会有声音。这个已经是生病了，要赶快找好的中医来处理了。还有一种最常见，但是最多人误解的就是打鼾。很多人都觉得，哇，我先生睡觉鼾声如雷，代表他睡得很香很沉。我跟各位讲，这个观念是完全错误的，而且非常危险。打鼾打得像雷一样响，这不是睡得香，这是气道被堵住了，是痰湿过重，那个痰把你的呼吸通道给塞住了，所以气流通过的时候才会发出那么大的声音。你想想看，睡觉的时候，你身体的气血循环本来就比较慢，这个时候气道又被堵住，你的脑部、你的心脏是不是很容易就缺氧？所以长气严重打鼾的人是中风、心肌梗塞的高危险群。这个是身体在发出非常强烈的警报讯号，告诉你我快不行了，快要堵住了，结果你还以为他睡得很香，这不是很可怕吗？所以诸位回去注意一下，如果你的家人打鼾很严重，而且睡到一半会突然没有声音，过了好几秒才噗一声又开始呼吸，那个叫呼吸中止症，那个非常危险，随时都可能会走掉的，这绝对不是开玩笑的。所以你看相人之术，你不能只用眼睛去看那个外表。一个真正厉害的相师，他会请你坐下来跟你聊聊天，他其实不是在听你讲话的内容，他是在听你的声音，感觉你的呼吸，他会静下心来，用他的耳朵，用他的心去感受。一个长得再怎么帅，西装笔挺，仪表堂堂，看起来像个大老板，结果一开口声音细得跟蚊子叫一样，呼吸又短又浅，讲两句话脸色就发白。我跟各位讲，这个就是标准的金玉其外，败絮其中，他那个外表都是撑出来的，他里面的能量已经快要耗光了，你把事业交给他，保证很快就垮台，他的好运走不远了，因为他的根已经不行了。反过来，有的人你看他长得普普通通，甚至有点其貌不扬，穿的也很朴素，但是他坐在那里很安稳，呼吸很深沉，你跟他讲话，他一开口，声音是从丹田出来的，稳重有力，声如洪钟。这种人你不要看他现在怎么样，他的根基非常深厚，就像一棵大树，根扎得很深，就算现在遇到一些风雨，他也倒不了。这种人只要给他机会，他一定会有大作为，他的成功是迟早的事情，而且会很长久。所以诸位啊，这个听声音、听呼吸的功夫，不只是用来看别人，更重要的是用来检查自己，对不对？你每天早上起来可以静坐一下，感受一下自己的呼吸是深还是浅，听听自己讲话的声音是有力还是无力。如果你发现自己的呼吸越来越浅，声音越来越虚，那就是身体在告诉你，你的能量在下降了，要赶快调整生活作息，要运动，要好好吃饭睡觉，把这个气补回来。这个才是真正把中华文化的智慧运用在生活上，用来帮助自己，帮助家人，这才是最有意义的，好不好？这个学问很深，但是也很实用，诸位回去可以慢慢体会。